回老家已经待了有3天时间了。我的老家在安徽省滁州市定远县，现在的时间是下午的2点钟。把车子刷干净，今天准备带老婆孩子出去玩2天，因为现在孩子已经放暑假了。我老婆平时在家带2个孩子，哪都去不了，趁着现在孩子放暑假，带他们出去玩一玩，放松放松。今天好热，现在已经几点了？已经是下午的3点了。做好了啊，你们。我们先去买点菜，冰箱里面没有菜了，买点菜，晚上正好到那边找个露营地，晚上就在车里面做饭露营，好不好？好，好不好？好的。好，走吧。出发之前到超市买点东西，再买点菜，准备出去玩的这2天，咱们都住在车里面，让孩子们也感受一下户外露营。把冰箱里放点零食还有水，因为这2天天气太热了。好了，我们现在正式出发，皖南川藏线东入口，看一下多少公里。全程是294公里。出发。因为我家儿子今年是小升初，没有暑假作业，本来打算带他去比较远的地方玩的，但是前2天刚到家的时候，他被小猫咬了一下，需要3天打1针，所以啊，只能在周边的城市转一转了。这个皖南川藏线在安徽省宣城宁国市，这个地方我去年送货走过一次，我感觉那边风景非常不错，比较适合带孩子露营自驾游。我们出发的时候都已经快3点半了，全程大概是300公里左右。因为这次是出来玩的，也不着急，这一路上开得比较慢，一直开到了晚上的7点半，走这个宁国北收费站下高速。这个地方到川藏线的东入口还有14公里左右。这个地方上半年我来过一次，这个地方叫汪溪自然村，这边有个停车场，非常的安静，而且还是免费的，所以我决定今晚就在这边露营了。这个地方叫汪溪自然村，我2月份来那个宁国的时候就停在这个地方的。这个停车场非常的安静，而且是免费的，环境非常好，给你们看一下。看一下这边环境怎么样。我每天在外面跑，都是在车里吃车里住，这2个孩子天天在家里面看我的视频，也想体验一下这种感觉。那这2天就让他们好好感受一下在车里吃住是什么感觉。现在我要和我老婆一起准备今晚的晚饭。我老婆从家里带了一点鸡杂，刚刚在超市有买了一点毛豆，今晚炒个毛豆炒鸡杂。先把鸡杂焯下水，这今晚我就打下手吧，让他体验一下在户外炒菜。这是丝瓜，马上这个丝瓜烧个汤，再弄点西兰花给孩子吃。我老婆嫌弃我炒菜不好吃，所以另外2个菜她来炒，这个丝瓜蛋汤就我来做吧。其实我炒菜还是可以的，要不然怎么可能每次都说好吃呢？你们说对不对？这跟我们小时候一样，我小时候也是喜欢在那个田野里面吃饭。小时候我爸妈农忙的时候，把饭菜带到田里面，在田里面吃特别香。你看我家2个孩子今天晚上吃的香不香？香不香？是吧？很多人在评论区问我，这现在压力这么大，为什么还生2个孩子？因为啊，我是独生子，没有兄弟姐妹，从小我就特别羡慕别人有兄弟姐妹的孩子。其实最重要的一点，等我们慢慢变老，在这个世上，他们彼此还有一个最亲的人。这出门走得太匆忙了，他们那个盆也没带，今天晚上用我的盆将就一下吧，随便擦一擦，好不好？好。好了，你继续跟妈妈洗澡啊。这出门在外不比在家里面，就在这卫生间随便洗洗吧。西西，我问你，是在爸爸车里面睡觉舒服，还是在家里面睡觉舒服？在爸爸的呼啦啦里面舒服。在爸爸呼啦啦里面睡觉舒服啊？是。晚安，马卡巴卡。马卡巴卡。我爱阿巴卡阿卡。这一转眼，时间来到了第2天早上的7点半。昨天晚上在车里面睡觉，是我有史以来在车里睡得最舒服的一次。洗漱好之后，做个早饭，煎几个鸡蛋，下点面条。我导航搜了一下，这附近好像没有卖早饭的，所以早上的早饭咱们就自己动手吧。吃完早饭，把车里东西收拾好，咱们就正式出发皖南川藏线
经过了20分钟的车程，到达了皖南川藏线东入口。顺着这条路线继续行驶，我们也没有提前规划路线，就是看到好玩的地方、风景好的地方，咱就停下来看一看、玩一玩。这个地方叫西径野渡，好像是第一站。我也是看这边路边停了很多车子，所以就停下来下去看一看。这边的风景的确是很不错，因为今天温度太高了，所以我们继续出发，看下一站有没有凉快一点的地方可以玩。这好像这个川藏线一共是120公里，我们在行驶了多少公里？估计只有20公里左右。先休息一会儿吧，别怕啊，今天没有。这刚走没多远，这路边又是一个玩水的地方，这边有树荫，稍微凉快一点，给孩子们下去玩一会儿。这刚玩了一会儿，这衣服全湿透了，因为这个水啊还是比较凉的，赶紧回车上换身衣服。这换完衣服都到中午了，先去弄点吃的吧。哎呦，这个环境吃饭可以啊！臭鳜鱼，闻起来臭，吃起来香。臭臭的，香香的。这吃完饭刚玩了一会儿，发现这个小女儿的体温有点不对劲，好像有点发烧了。这刚做到一半，赶紧开回去，可能是上午那个水太凉了。这幸好出门带的有退烧药，怕孩子这个烧退不下去，我们还是决定往金县方向走吧。这如果烧退不下去的话，还得上医院。到了这个叫六道湾这个地方，这里居然还堵车了。要不你把那个照片拍一下，然后车子移动一下，我们这后面车子也好走了，对吧？你这个车现在是能过的，主要是那个红色那个挪一下，你能过去的，中间那个是没什么问题了。他那个车能过来，要不你这个车往这边移一点。对，我知道，他不是他这个往后倒一点不就搞定了吗？就直接拐过去了吗？他能拐过去，因为前面他那个车子碰到了，他应该是在等交警处理。前面那个车，我们那个车能过来的，能过来。然后这个你这个车最好是往那边移一下，对，我们就能过去了。哎，对。一直到了晚上的7点钟，到达了这个叫月亮湾这个地方，发现孩子已经退烧了，这今晚就不住车里面了。这孩子刚退烧，今晚让他睡得舒服一点吧。今天晚上奢侈一把，带老婆孩子住一下民宿。哇塞！因为来的时候比较晚，这边只剩下这个观景房了。你们猜一下这间要多少钱？看一下，下面有玩水的，一会儿下去游泳。西西，我马上带你去游泳好不好？不是，为什么？我不舒服。这都有水啊！你哥哥搞的？是我搞的。是你搞的？那不能搞水了，知不知道？我喂你吃饭好不好？好。对，头发弄一下，头发弄一下，哎，往后弄，哎，好了。给孩子们洗完澡，我们也出来弄点吃的，吃完回去早点睡觉。这开了一天车，的确有点累了。哇塞，舒服呀！今晚儿子睡这个小床吧，本来我准备睡这的，他非要睡这，哎，那我只能睡这大床了。哎，这个小朋友怎么还没睡觉？哥哥唱首歌。你唱首歌啊？好嘞，那你唱完就睡觉好不好？好。好。怎么会迷上你？我在问自己，我什么都能放弃，居然今天难离去。你如此美丽，但是你可爱至极。哎呀，灰姑娘，我